这人要你又知道了爆料时间，我当然知道，你不要乱爆啊！因为今年呢，我们过年的时候呢，我看我爸准备了大概这样这么厚的，一定有超过六位数的金砖给孙子。金砖，然后他给我可能以前念书的时候一个月几千块而已，所以我觉得反差蛮大。这个是因为什么？好啊，你就是抬砖砖了，抬砖砖。因为我们家小儿子比较矮小。他就很怕他不吃，那假如说你吃一口就100块，吃一口，吃一口就100，然后他就一直吃，然后就一直算他，哎，我有1000了，然后你知道1000块他要怎么样吗？他说，那他就来问我说，妈妈，我可不可以去氪金？还一年级哦，打电动，我今天听下来，你们家是暴发户。认识新鲜事，帮你解决所有事。欢迎收看《臭臭董事长》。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重量级的嘉宾，欢迎奶哥徐乃麟、李小琪医师，以及黄小柔、黄心怡、孙国豪、琪琪。董事长呢是一个可以让你呢可以懂时尚、懂理财、长知识的一个节目哦，还有懂生活的优质好节目。对，我跟你讲，今天整个场子气氛很不一样，因为有一个重量级来宾来了。感谢。对，这个节目的第一集呢，这个首录呢，我来当特别来宾，希望大家不要压力。是他，我的个性早就痛改前非了，好不好？没有以前的那一种不耐烦啊，或者是很急躁。好，慢慢来，我们录到晚上10点就可以。奶哥，你刚刚不是说片头太长了吗？真的，但是因为奶哥跟新阳，你们有常上节目吗？一起上节目，其实还是蛮多的，还算好啦，还算。因为我在，他压力比较大。真的吗？压力大吗？但是他在后台都说我爸来。你还好，不用怕他，我很嚣张的脸。他当然跟你们这样讲啊。对啊，然后他就说，奶奶还好了，你们不要怕，怎么样？我罩你们这样。因为今天我要好好的爆料。哎呦，你小心一点。下马威。哎，但是真的，奶哥平常是这样子的人。其实他在家也非常的温柔，但是他一上车呢，就有疯狂的 road rage， 非常严重，也就是我们说的怒路症。他只要一上车。开车的，然后别人按他喇叭，超可怕，使出死亡凝视啊！那你会摇下车窗瞪路人吗？我觉得摇下车窗倒还好，他不要下车就好。那你看，不是说你自己脾气很好吗？对，我跟你讲，我真的脾气很好，真的。但是我跟你讲哦，我很奇怪，我真的没有办法握到方向盘，很多人不守规矩。啊，很多人乱钻啊，乱穿啊，不管摩托车啊或车子啊，我会很生气。哎，奶哥，好了，不要解释那么多，你就是路怒症。好，那个时间到了。这个我承认。如果是你停在第二台车，然后那个绿灯已经亮了大概有3秒，啊，前面车还不动，你会生气？我会按喇叭。哇塞，这么气啊！3秒你就不能忍了？不，因为。后面有人会按我喇叭，哦，后面的关系啊，怕连锁效应。我基本上也不会忍。那你每次坐你爸的车，会不会觉得都不太敢讲话？真的，我已经很久没有坐过。觉得气氛很，每次一踏入车里面，压力就非常的大。所以，但我觉得今天我们不要再讨论这个，对，进入下一个环节。对，太好聊了。我们今天要聊的是阿公阿嬷宠孙的各种行为。对，讲到宠孙，我觉得奶哥非常有名，而且你的现在很多社群软体都是一直跟孙子，一直跟孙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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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可爱。我就讲现在到了我们这个年纪哦，其实真的最开心的，就看到那种天真、那无邪的那种笑容。你儿子脸上没有吗？对啊，没有。坐过太多奶哥的车了。我们讲这种那种祖孙情，常常跟他讲，就我才知道，因为以前没有当，不敢当爷爷或当外公，不知道那种感觉。他想，怎么可能？你知道那种心情。但后来当了外公了，就当了爷爷，就觉得那真的是不一样。懂他们的心情。对，而且你要知道，人家看到你的外孙哦，笑起来跟你很像的时候，更开心。大鼻狼啊！所以他的小名是你帮他取的吗？没有，因为呢，我们家孩子都跟我妈妈感情很好。
那我妈妈有很多的乡音，那以前喜欢吃芒果，芒果芒果，我妈不会讲芒果，我讲孟果，孟果，孟果，孟果。那后来我女儿就是怀了这个呢，后来一直讲说要取个小名，她说哎奶奶，我最喜欢听她以前讲孟果，孟果，那就这样子。就叫了我们那小外孙叫孟果。其实阿公阿妈现在有非常多遇到孙子这个时候都变成孙子傻瓜，因为像是有些时候他遇到孙子本身是不太会做的，可是遇到孙子之后呢他什么都会做。对，而且这个行为常会惹到旁边人感觉很尴尬。对，奶哥，我从来不尴尬，不尴尬，是你会让别人尴尬。尴尬他家的事情，没错，漂亮。理智型的阿公吗？我很理智。你很理智，我很理智，但是人家摸着良心说。那你刚你们讲说什么会在乎别人什么？我跟你讲，我进演艺圈到现在，我从来也没有在乎别人怎么看。我们知道，更何况现在我逗我的外孙，关你屁事啊！自己开心就好。孙子傻瓜给他又贴一张，你就挤满。而且你今天故意穿白色来，就是在我们帮你贴。孙子傻瓜就是你。板板。对，真的。我乐意当孙子傻瓜。像我跟我爸爸出去吃饭，他就是一定会想要看到孙子。只要是我跟他吃饭，他就打电话说：“哎，孙子在哪里啊？”马上接过来，然后一直跟他玩。我们都已经变空气人，那咕叽咕叽这样子跟他玩。然后我们旁边人真的蛮尴尬的，但是其实看着他这么开心的样子，也蛮温暖的。对啦，对啦，而且有时候他们会做一些我们真的会害怕的事情，对，比如说把孙子扛在肩上。哦，对，我们带照片了。黄了，好可爱哦。是正训的，而且两个真的长得一样哎，像一模一样。这是拍广告吧？这是写真集，这是拍广告是广告吧？而且你们穿情侣装哎。他说：“你看那边的太阳。”所以其实爸爸平常对于孙子有无限的无限的爱，是真的。你记得你小时候坐在爸爸肩头上吗？好像也有哎，也有。因为我们去爸爸带我们去看那个 Michael Jackson 的演唱会，哇，好帅哦！我坐在爸爸身上一整天。我跟我太太是带着他们三个坐在摇滚区啊，哎呦，摇滚区的三个孩子在身上，我扛徐新阳，然后呢抱我们家最小的，然后我女儿呢抱。我女儿，我老婆抱，我们五个人站在那么看 Michael Jackson， 是从还没有开场看到结束，那将近三个小时摇滚区，对啊，好厉害，好伟大，好伟大，还好你有分享。Michael Jackson 演唱会太好看了，爸爸人好好哦，我现在小就带去看 Michael Jackson， 真的，很时髦哦。看不到了，郭浩哥，你们家也会有孙子傻瓜这个爷爷的感觉吗？没有，因为我父亲他一直以来的形象大家也知道，就是好像比较温文儒雅嘛，对，然后他又金牛座的，所以他的感情其实是很不外放的。当他哇，你爸爸还不外放啊？你们真的是感情的，他学了那么多还不外放？那是年轻琼瑶时代啦，现在不一样。他现在因为这个年纪的关系啊，然后呢，我女儿那个又那么小嘛，现在五六岁而已。所以他每次跟我女儿玩的时候，他就是完全会返老还童，完全变成像小小孩，然后会发出娃娃音啊。你不会娃娃音？对对对，然后呢再，好想看，我这边有影片。哇哇，哇塞哇塞，好可爱，想不到哎。哇，这是我不懂，我们眼中的秦汉，对，完全不一样。我追着他骑脚踏车，你爸爸身材保养真好，爱打篮球，爱运动啊。哇，好贴心，背后拍上来，守护者哎。你看看，亦这个亦步亦趋啊，真的，哎，跟着紧紧的，而且脸上都带着笑容。琪琪，你呢？你们家的阿嬷是不是也是会做很多很特别的事？我们家阿嬷其实就不用多说，她就是一个很奇怪的阿嬷，就很羡慕。琪妈本来就怪怪的啊。我妈就很奇怪，你知道她今年过年怎么样吗？她今年过年无聊，然后觉得孙子都已经长大了，跟一个国中，一个国小，然后一个也是一年级，也是国小，反正她就是有四个孙子，然后她已经开始教前面三个大的在打麻将。啊？好早熟，她已经教她打麻将，因为她还直播，我很怕她被骂，你知道吗？她还直播，她还直播。我就很担心，然后有人骂他，有人又觉得说，哎，也还好，就好玩。就是我妈说，打麻将就是训练他的组织能力，然后训练他的反应。你看，然后这个刮刮乐，刮刮
哇，好多张哦。我们今天是刮刮乐，他很疯，这么多，他买了将近七，他买了两次将近7万块的刮刮乐。哇！他就说他有灵感，他有预感，他有预感他会中，他会中大奖。那后来有中吗？没有中啊，七万就没了。对，然后打麻将开始。哎呦！然后他还去买电动桌，他还去买电动的。哇塞！哇塞！哦，那个加湿，加湿，还帮他们整理牌，对，还一个一个教，而且真的是一群小孩跟阿嬷打，然后结果后来他们这几天都吵着要打麻将。其实他这个 OK， 因为他没有放任何钱啊，或者是筹码。我必须要说，因为我妈也会教我小孩打麻将，真的。然后重点是你问阿嬷的时候，他们都有歪理。他跟我说什么，你知道吗？他跟我说我在教他们看中文，3万、4万。听打，奇怪，你这么会打，你怎么从小没有教过我？我没有时间，你爸爸那么忙，那么忙，我也想学啊。去看演唱会了，怎么没有？所以奶哥会教，想要教孙子打麻将。有啊，我一定会教的。我一定会教的。几岁开始教？我们家三个孩子也都会打，只是打得不好。所以你觉得几岁开始学麻将 OK？ 小学吧。真的假的？小学可以学啊。嗯。哦。这是一训练一个逻辑的东西啊。麻将本来就是训练一个逻辑的东西。排列组。对啊。真的，但我们都会觉得这样子会不会不好？所以我想问一下林医师，这种那扑克牌怎么办？你先不要生气，你完全应该。What about poker？ 那这样子，你们觉得好吗？对于医生的角度，你好好讲哦。对，不要压力，压力好大，不要有压力哦。No pressure， no pressure。我坐在这边，我很同意。认同奶哥讲的话，因为其实日本有专业的打麻将学校，他们是专门国小的，就是国小学生，然后训练他们打麻将，去激发脑力，所以这是其实是有实证的。只是说，因为在台湾，加个赖哈，在台湾呢，我们没有这种专业打麻将学校，所以大部分还是父母啊、祖父母教他们打，所以基本上娱乐可以，但是尽量要避免。提早让他们有这种赌博的观念，所以要带他们起观念，基本上就 OK， 对不对？对，没错。对啊，因为我们小时候玩大富翁，不是就是你会聊到一些钱啊，对啊，买什么房子啊，对对，金钱的概念是 OK 的，是可以。然后你要爆一下你爸的料，他之前爆料时刻，其实因为我之前在加拿大念书的时候，我们是18岁就可以进赌场，所以那个时候我一满18岁，爸爸就带着我。每一次来温哥华都带着我去玩，然后那个时候我们的借口呢就是出去吃晚餐，所以我妈妈是不知道的。然后就会骗你妈说我带她去吃晚餐，然后你们俩就去赌场。对，然后前然后回来的时候，怎么口袋变多东西了？砰砰的。然后战绩非常好，19-9，算是骗老婆了。骗老婆，这个要骗。这个是善意的谎。我那个时候他们在加拿大9年，我是半个月飞一趟。哇！你们不敢相信吧？辛苦。台湾跟加拿大时差很严重的。嗯。我想半夜你11点睡，3点一定醒；你12点睡，3点也醒。时差是这样子。我晚上醒，我没地方去啊。那加拿大那个机场。哇！奶哥，我们是在聊你骗老婆带他们。你的时差的问题不是，那就因为睡不着嘛，那就那我当然我老婆也不愿意我去啊，是不是？那这是善意的谎，因为借口就是带我去见见世面。年轻人都要见见世面，是不管好的坏的都要见见世面。真的，对。所以你最坏有带他去过哪里？就到赌场去。最坏就这样。奶哥，据我了解，温哥华赌场附近有很多跳钢管舞的地方。我告诉你，18岁都可以去的。我告诉你，我这一辈子最不喜欢看这些。真的？但不是用看的，用摸的啊。很懂。这个真的没有，这个真的。像那什么 A 片啊什么，我都不想看。真的？我喜欢真实的东西。我就说嘛，用摸的嘛。我真的不骗你了，我都不喜欢。所以你骗老婆就只有骗过这件事吗？还是有别的？没有，后来我有告诉他去赌场打发时间了。你也可以去跑步啊。哦，那个太累了，又赚不到钱。所以有没有什么阿公阿嬷喜欢让你们也觉得
很无奈，有非常的有趣。我们家有一个很可爱的阿妈，她非常注重就是孩子们的外表。然后例如说呢，中午的时候我们都会说，哎，孙子在干嘛？我说要带他们去公园。哎呀，不好吧，中午会晒伤哎，叫他脸会红红的。我说好，那没关系，我大概4-5点再带那个孙子去公园。啊，不好吧，那个时候蚊子正多哎，拎回来一个包，不好不好，还是别去公园了吧。就是我们家的阿妈非常注重她的小孩，就是外表不能有破相什么的，不能晒伤，不能被蚊子叮。然后我记得有一次呢，我就把小孩送去阿公家玩，然后小朋友就蹦蹦跳跳，蹦蹦跳跳，就从沙发上一个不小心就撞到了那个桌角，然后眼睛这边就整个大流血。然后我那时候在工作，然后阿公打给我的时候呢，就跟我说你现在赶快来什么什么医院急诊室。我手刀冲到急诊室的时候，我小孩是整个就是满脸都是血哦，他就是这样，而且重点是他就在这个眼角旁边，哎呦，破相。重点是呢，那时候阿公带小孩嘛，然后阿妈也是立刻赶到医院急诊室，然后大声的就说孙子怎么会变成这样，来赶快预约整形外科。先止血吧。然后呢，我阿妈就说了，没有，那个因为这边哦，如果到时候要缝，她说那个如果一般外科缝起来都很丑，对，一定要去整形外科。她很专业，这样是对的。不是，重点是要先看眼睛吧，先把伤口补好吧。然后重点是我孙子还真的就被送去了整形外科。好笑，真的好笑，就送到了整外，然后就在研究要不要就是去缝，好险就是。到那个伤口还没有深到就是要缝，所以呢，整外医师就说那就是先擦药就好。然后我就默默把我的小孩抱回来说，那我现在可以去眼科了吗？好可怕哦，真的，那后面就血在流，然后带去整形，对，好奇怪的感觉，对，很吴豪哥，你们家？我爸是这个很爱带我女儿呢闯黄灯或闯红灯。这样不好。从之前呢，他还小的时候呢，我常推娃娃车2-3岁，你知道吗？然后呢，我爸只要就是说一到那个路口啊，比如说那种，比如说那个斑马线那边嘛，他不愿意走过去，他要直接这边就跨那个双黄线，然后呢就叫我推着娃娃车跟着一起过，然后车水马龙的，我就走到前面去等红绿灯，他自己就先过。然后后来我女儿比较大之后呢，然后有一次我们去买菜，买完菜之后呢，然后我提了菜嘛。然后我爸牵着我女儿在快步走，就已经走到红绿灯，然后只剩10秒钟，剩10秒钟他就想要过，你知道吗？结果好险，我就已经有先教育过我女儿了。我说爷爷很喜欢带你闯红灯啊，你到那个路口啊，你切就说不要走。结果呢，一到路口呢，他继续要闯红灯，你知道吗？然后我女儿就很快手一丢就不走，好乖，你知道吗？然后呢，然后我不要去。他就知道危险，你知道吗？结果爷爷就自己就快步就，就把我女儿丢在路口啊，他自己就噗就过马路啦，就回家啦。真的，然后就提了2袋菜，赶快要迎过去，再抓我女儿。哎，你爸的个性是这么急的吗？特立独行。想不到，因为我祖父孙元良将军，他也是这种路线的，他也是不等人的，走路走很快的。讲到你祖父去了，对，一代传一代啦。就跟奶哥讲述，你要录个节目，把你祖宗扒开。就像奶哥有骗大嫂，有没有就说时差嘛，意思一样。就不好睡啊，什么都是骗人。我觉得有时候真的宠孙磨人，会让我们大家觉得真的觉得心很累，对不对？就跟你说不要这样，你还要这样，宠到无法无天了。对，所以乃哥，你有这种？我不会，我一定是照规矩。好，女儿啦，或者是他们的保姆啊，定的规矩，我们不去破坏。好，那我们就有证人要说话了。证人要，你又知道了，爆料时间，我当然知道，不要乱爆好不好。因为今年呢，我们过年的时候呢，我看我爸。准备了大概这么厚的，一定有超过6位数的金砖给孙子。金砖，金砖，然后他给我，可能以前念书的时候一个月几千块而已，所以我觉得反差蛮大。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说这样，我老婆坐我旁边，我就这样，哎，我们要不要先回家？赶快回家。这个是因为什么？好啊，你就是来砖砖了。怎么那么多？因为呢，徐熙啊，他们那个小的时候呢，我没有那么环境，没那么好。我的财富比较好的时候，财富自由，比较自由了，那我就对孙子多疼一点，给他。你们都可以全家去看那个演唱会了，不能包金砖呢？金砖吗？有照片吗？没有啊，就没有，就是。你看你怎么那么多啊？没有啊，没有，那时候我。
准备了所有人的，我给我给我外孙，我没有拿到。你没有，我背包，所以其实是抵消了。哦，抵消了。像我妈对我家的小孩，真的就是有一次我在刚好被我偷听到，她就说：“来，阿妈给你200。”啊，因为我们家哥哥才3年级，那我觉得他一个礼拜100块，我觉得就已经很多了。200，为什么要给200？对啊，200美金。没有，没有。哦，他还会说什么？他买什么保险啊？以后的保险30万，什么都要给他这样子。我说你怎么会跟小朋友讲这么多钱的这些事情啊？他说，怎么了吗？我有做错吗？我给他200是叫他对弟弟妹妹好一点。我说这更奇怪，我说对弟弟妹妹好，为什么给他钱？我就说这本来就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啊。他说我是你妈，要你管吗？我想说你好算了。但他以前有对你这么大方吗？哪有啊，以前给我500我还要记账哎。然后他给我们家哥哥是随时随地都问他说，哎，你悠悠卡续要不要再续卡、啊？哇！要不要再放点钱进去啊？要不要加值啊？对对对，加值啊！我妈也是这样子哎，因为我们家小儿子比较矮小，他就很怕他不吃。嗯，那只要说你吃一口就100块，吃一口，吃一口，吃一口就100，只要就100。然后他就一直吃，然后就一直算他，哎，我有1000了。然后你知道1000块他要怎么样吗？他说，那他就来问我说，妈妈，我可不可以去氪金？还是年级啊？琪琪啊，打电动。我今天听下来，你们家是暴发户。对啊，我花7万块。哇塞，然后吃一口。我跟你说，我妈是一个价值观完全偏差的一个阿妈，真的偏差太厉害了，她偏差很夸张。我想认识你阿妈，我回去她家吃饭，吃一下，吃一口100。我妈真的对孙子是百依百顺的概念，但是她对我是没有，但是对孙子是完全就是他们要干嘛，她都说好 OK。所以我就是每天都在跟我妈吵架，你就要搬出去啊。他就是威胁，不是，大哥，他就是用这个威胁。我只要跟他吵架，说，我打高雄啊，我唔爱管你啊，我唔爱跟你斗阵啊。你这样子他会更气吗？好狠哦！太狠，他都这样威胁我。所以其实我们常讲隔代教养其实是有问题。对，像我们这一代的对孙子一定要。尊重孩子的教育，是我们不能用我们那种疼孙子的心情去照顾孙子，真的会，起码要改了。对，我也是一直劝他，可以看到他帮我劝他吗？哦，算了，我要看到他一年很难见到一次。那还有什么你觉得心很累的事情？来，天天都要跟孙子黏紧紧，自然的。在疫情前，那时候那个 Mario 乐园不是刚开幕嘛，然后呢，那时候小朋友就很喜欢，我们家儿子嘛就很喜欢 Mario， 就指着电视上说：“爸，阿公，阿公，我要去这个 Mario 乐园。”然后呢，阿公就说：“好，阿公带你们去。”哇，就很开心，对不对？结果疫情就开始了嘛，就没办法出国。那这个中间呢，我爸呢也就老了，在3岁嘛，对不对？然后中间我爸心脏不好，又动了一个心脏手术。然后动了手术之后，你知道他们常常走路就很容易很喘，然后很累，然后也走不太动。重点是他是不是答应了孙子要去 Mario 乐园？对。3年后，我小孩又看到 Mario 乐园广告，说：“阿公，你不是答应我要去这个乐园玩吗？”然后心里就想说：“完了，你们知道那环球影城有多大吗？对，而且那个里面就是完全就是不能够不走路嘛。”对对对对。对，然后我就想说：“爸爸，还是就没关系啦，就算。”他说：“不行，这是我跟我孙子的约定。”然后他又说：“走，阿公带你们去玩。”然后呢，就在去年，我们就真的出发去了 Mario 乐园。结果呢，我爸哦，走，已经走到就是很累、很喘，然后重点是走到人都歪一边哦，真正的歪一边。我说：“爸爸，真的不要，真的不要。”然后呢，我就说：“没关系，我走，因为我已经答应我的孙子要跟他一起去 Mario。”然后来，我有带照片给大家看，我爸最后这一张的时候有没有？还挺积极的，而且还笑得出来，还笑出来。然后看下一张。我发现我爸歪了，整个歪了，生命在变得很暗嘞。对，然后整个人都很暗沉，但是就是为了嘴唇都发白了，为了孙子的一个承诺。奶哥，你也是一个很喜欢黏着孙子的人吗？几乎每天都会想去看他，每天都会想去看他。那他出国的时候，你会不会超级想他不在的时候？当然会。像他们前一阵子，他爸爸妈妈带他去日本去了10天，我就那10天。就跟我老婆两个相依为命，好可怜哦。要不然现在都是我跟我老婆没事就来走，我们去看孟果。你爸的世界现在其实真的就都是。而且有一次他生气，他在卡在香港，有一次飞机 delay， 哦，他回不来，他很生气，因为他说没办法录影，
哦，他是生气没办法录影，他其实是生气看不到孟博。那一天呢，我还特别安排最早的第一班8点，8点到台北才9点多。那我那天刚好录医师好了，11点才进棚，9点多10点多到台北了，哎，还可以去看看孙子，再来录影。结果一搞到我中午12点多1点才到，所以呢，我根本连看他的时间都没有。真的，那会不会就从此以后是，就是你心里就会觉得以后孙子去哪我就要去哪？我真的很想。我妹妹就是去日本啊，然后我妹就打给我说，哎，有什么办法，不然可以不要跟来。我呀，真的，后来我也想说，哎，不要多都两 TT 的。对，我一辈子没去过 Okinawa， 然后他们说要去，我说那我们也去好不好？3天2夜而已，还好，3天很近嘛， Okinawa 飞1个小时。对，那你要知道，看着孙子很开心嘛。哎呀，真的，孙子很开心的，真的。一样哎，真的长得一样，真的一样，真的。哪个你忍住好不好？你已经得到了2个孙子傻瓜阿公，你5等奖了。这个我都愿意贴啊，真的，真的，很甘愿。七星啊，加油，赶快生，好不好？加油！大家给你压力，这么重的金砖，金砖。美眉的是这样子，你的是这样子。急了，我想问一下医生，那这种阿公算是什么样的类型？这种类型呢，就叫做顽童型的。顽童型，对，顽童型就是很爱玩啊，很喜欢跟着孙子走遍天涯海角，跟他创造美好的回忆。真的，这个其实大家都懂，但是可能还是会造成一些不好的后果。比如说，如果孙子常常请假，那他可能回到学校课业就会衔接不上这样的问题。那或是行程安排的问题，可能没有顾虑到小朋友比较安全的部分，所以可能在安全的部分也要注意。那通常身为父母的我们，大概可以介入做一些预防的动作，比如说我们可以先跟学校沟通好最近有没有一些比较大的活动或是考试，然后另外也可以去看看，哎，这些行程是不是适合小朋友啊，如果都是一些安全的设施，那对于这个祖父母的体力也是应付来的话，其实 OK 就让他去，就不会像心仪爸爸这样子。对啊，如果这些预备好了之后，其实可以放心把他们交给阿公阿妈照顾，对啊，然后会创造很多很美好的回忆。孙子说什么都当圣旨，完全是圣旨。我女儿她在5年级的时候，她就因为看了那个小魔女宅急便，不是有一只黑猫，然后小女生都会觉得自己是小魔女，所以她就想要一只黑猫。那其实她讲了2年的，大概要上国中的时候，因为我妈就是怕她变坏，然后就是要让她去念私校，然后我女儿就不要，反正就沟通很久之后呢，后来我妈说好啦，就开始利益交换，就去到处问，然后要了一只黑猫给她，姐姐有了。弟弟说：“阿嬷，姐姐为什么我没有？”又开始啊，要到一只小黄猫，好给老二。结果老三说：“这是他要，这是他的。”哇，很可爱。那他怎么没有看起来很开心？有点像，有点厌世，他们两个厌世，哎，超像的，连猫都不开心啊。那这只是老三的，这只是老三的，我觉得一人有一只，结果全部都有了之后呢，最后是谁在顾？就是我在顾，变成你在顾了。对，然后变我在顾的时候，我妈又会一直念说，我怎么没有去弄好，去弄，反正就开始都会念我。然后我就说是你自己答应你孙子，为什么不是你去用？又开始吵架，然后他又吵架，他又搬回高雄。杀手锏呢？杀手锏啊！他就知道我的弱点呢。像这样子阿公阿妈是属于哪一类型？这种祖父母呢，我们就称为许愿池型的祖父母。对，就是哎，孙子只要许了一个愿，哎，阿妈就会冒出来帮他实现这个愿望。真的哎。对，但是这个还是会有一些比较不好的后果，比如说阿嬷阿公可能不顾自己的生命，也不顾自己的安全，然后就没有评估自己的体力，或是我们可不可以负荷养猫这件事情，对，那就先完成了孙子的愿望再说，对，那后果可能就会造成我们可能身体负荷不了，或者是骑妈比较特别啦，后来就是骑负荷不了这件事情，这个好像比较惨，
恶的。对，所以其实身为父母，我们还可以是稍微介入一下，而且要提早介入。我们要先想好，哎，这个今天祖孙他们相处，我们可以想一些互动，就是让他们的体力应付得了，哎，孙子也觉得好玩的互动。那其实像养宠物这个还蛮重要的啦。养宠物如果先跟小朋友沟通好，让他知道养宠物之后他必须负责什么事情，对啊，他可能要铲屎，他可能要喂食。其实他对他是很好的生命教育，他也可以因此学到很多尊重生命还有负责任的部分。你要照顾他，照顾。这一集进行到这样，我觉得奇妈的问题太严重了。下次邀请奇妈来好了，他这里有问题，太严重了。他都有他的理由，我都讲不过他。他都知道你的弱点，就是我要回高雄，你就会觉得他为什么不搬回高雄？为什么？高雄他就是从起床就打牌到半夜回家的，他的地盘，而且他。因为他身体不好，他不能喝酒，就是又怕他去喝酒，所以他在台北我还可以盯他，不让他做很多他想做的事情。啊，不然他早就挂了，我跟你讲。真的真的，因为我觉得很多阿公阿妈都跟小孩一样，对，你要花更多心思照顾他，而且中文都听不懂，中文他根本耳朵是盖起来的，真的。超可怕！国豪哥呢？天天怕孙子吃不好穿不暖。我女儿大概两三岁，小朋友就是上桌吃饭呐，就是吃个两口就比较想要去玩，你知道吗？就没办法专心吃饭嘛。那我爸他就是一直以来就比较外貌协会的，他就会说啊，他不吃啊，没关系。女孩子啊、哦，女孩子嘛，少吃一点，少吃一点苗条比较好看。太少了，你知道吗？两三岁哦，每个礼拜我们聚餐的时候呢，他就会这样子叮咛哦。比如说他去玩了，对不对？不吃正餐了嘛。过半个钟头之后呢，我女儿就喊饿了，然后呢，冰箱的什么巧克力啦、饼干啦、冰淇淋、果汁、汽水啦，我爸就任由他吃。两三岁哦。对。就正餐 ，OK， 保持苗条嘛，不吃没关系。但冰箱里的巧克力、冰淇淋那些，阿里阿扎随便，零食自由，随便吃这样子，奇怪啊，不健康的反而随便他。对，真的，我们家妈妈也是这样子。我们家妈妈呢，她，但是她有一道歪理哦，因为我也是不让小孩吃素食啊，或者是很一直喝果汁啊什么那些甜的。然后呢，但是我每次看到，我都发现我妈就会买那些东西给她。然后我那天就看到说，哎，怎么又让她吃素食？她说拜托，这个很健康哎，我不是买那个麦差劳，我买的是顶叉叉的。地瓜薯条哦，是地炸的。我跟我妈说，妈妈，人家麦差劳也是马铃薯薯条，重点就不是那个成分，重点是它油炸的才是让你健康的原因。然后呢，重点是我妈就会去买很多的果汁，然后你说那种新鲜现打也就算，她都买那种超商的那种果汁，然后买回来给他们喝一堆。我说妈，你不要给他们喝，她说这是果汁哎，维他命 C， 那个包装上都有写。然后我说包装上面就是糖分，她说你喝喝看，有果肉。咬得到果肉，现炸的。那疼起是那种疼起来是真的没话讲。像我最近在我们家老三，我老三今年要上小学一年级，那我本人就会很舍不得，就想说哇，他上小学，他可能我跟他时间就会相处越来越少。我想说啊，那我就让他自学好了，在家里我可以教他很多事，然后每天可以黏着他。然后我还想说奇怪，为什么每次早上起来我就没有看到我们家老三，都是被阿妈带出去去走路啊运动。我想说阿妈还不错啊，我说哎，你们到底是去哪里？可以寄给我，不是看我们家老三不是拿着冰淇淋，就是去买冰淇淋的路上。然后呢，他吃啊都是买那种，比如说他喜欢吃蜂蜜蛋糕，一买就买六个，太多了，六个。然后比如说我们不是都那种一些布丁嘛，那我们都会犒赏说哦，你的 Friday night 你可以吃布丁，一个礼拜一次。然后就发现奇怪，为什么布丁怎么越变越大？然后越布丁买最大的那一种。冰箱都满了，他把我们家的冰箱，比如说他喜欢，他只要哦，他讲说哦，我好喜欢喝这一瓶牛奶哦，我妈就满满的补满了。然后我们家老三喜欢喝气泡水，他整批也就补满气泡水。因为那个是你们喝的，不是给小孩喝的，是给小孩喝的。我现在只要打开冰箱，我就说哇塞，现在冰箱怎么都这么满？然后看他真的好开心，好开心，开心的嘞。有一天我妈说，哎，我带他去下午茶。我说小孩子带他去下午茶干嘛？他带他去跟他朋友下午茶。然后我就想要不太对劲了，我说那他吃什么？乌拉诺乌酱，假就追啦。我说我不信，你拍给我看。真的，香蕉船啦。banana boat。他会说这是水果。对，没错，他说健康的。然后看麦差劳，哇，好开心、哦，好吃啊。对呀、啊。
然后他真的是一个月之后有没有胖5公斤、啊？我跟你说，真的要很小心哦。我妈也是一个小时问孙子会不会饿，你看我老二是不是？小时候超级无敌帅，他现在又是一只猪。哇，哇塞！刚刚那只黄猫就是，他小时候超好看的，现在就是啊不羁，已经被阿妈养成胖胖的。对，所以我是很伤心，所以我现在都是教我小孩说，你要懂得拒绝啊。懂得拒绝，真的，因为像我妈也是看到孙子就会无限的给他说想要，像我姐她小孩对于冰品过敏。然后他就是吃，就会常常会鼻塞，塞到都不能呼吸那种，所以就有跟阿妈说过，不要再给他吃冰了。但每次他们来我家，我妈就会说，要吃冰吗？阿妈带你去。对，都这样。对，但是妈妈就会跟他说，以后阿妈给你吃，你要说不要。所以他们都会说，阿妈我不能吃，就是要教育小孩。对，教育小孩了，长辈已经讲不听。因为我自己本身我是处女座，我自己对我要求都很高。他不吃甜的，你知道吗？不健康的东西。基本上我们家小孩子从小到大没有喝过可乐，没喝过可乐，我们家没有那些什么碳酸饮料的，没有的。但是他都有偷。我们家没有零食的。他确定呢？你们家没有零食？我们家没有零食的，我们冰箱是空的。真的？打开就是冰箱空的，冰箱都高档食材。高档食材哦，高档食材。真的，我连我自己都很要求，所以我对孩子，甚至我孙子，我也不会给他乱吃。是这样吗？是啊，其实很少看到体态这么好的老人。啊，真的。讲我老人。讲到老人，那个照片是什么意思？对啊，这个没有了，这个是业配对吧？好像。我们都是有证据的哦。这个是去友台。去录一个外景节目，那你有让他吃吗？我有给他会讲。你跟我讲，对不对？这是我那个安排一个做蛋糕的，那当然要演着吃啊。这个外孙很妙，他每次看我们吃东西，公公吃什么？我说你要吗？咪咪咪。他说一咪咪哦，那我就跟真像那蛋糕，我就真的给他一咪咪。他也就吃那一咪咪，他会吃完就说再一咪咪。哎，对，那就再给一咪咪。然后公公一咪咪，好可爱。他当然他不会那个，我们也不会给他太多，这个很放肆的让他随便吃。哎，这样子要不要贴啊？因为我觉得只有一咪咪。没关系，都给我，都给我。因为我觉得本来说没有，但是有照片发现有，好像有。那医生要帮我们解决一下，这种爸妈要怎么样应付呢？好的，来，这是属于其实这种就是养猪型的猪，养猪型，对，他们就是把小孩当猪来养。对，其实这个在我们诊间非常多这样的小朋友，有的一岁的宝宝来到诊间，他已经18公斤了，他只是一圈一圈米其林啊，对，米其林宝宝，对，我前阵子有看到一个6岁的小女生。然后他就很像一颗球，已经60公斤。哇塞，60几。对，已经60几公斤，然后还有合并性早熟，所以这类肥胖的问题，其实后续就会威胁到健康。真的，那可能就真的需要一些专业人士，比如说真的要医师的介入去帮忙他们。真的，我要去。挂号，安妮儿，我儿子，因为我很怕他儿童糖尿病，因为他开始，因为变得很大只，开始比如说腋下会黑黑，或脖子会黑黑，那个就是可能会有一个前兆。他现在58，158，几岁？哇，他才5年级，11岁。哦，然后我最生气的是，因为学校每就是开学都会量身高体重，那他们每一次来都是过重，都过重过，有一年是。超重，我超气。你有拿给琪妈看吗？我那也要看，所以她现在就不敢反驳我，跟她说不准再让喂他们吃这么多。真的。然后我就说是菜跟肉就好的蛋白质就够了。我自己也有。用生命护金孙。对啊，我妈哦，就是她很害怕我们骂小孩，而且她跟我们住嘛，我们家的妹妹，我比较晚回来，那阿妈就说今天有没有功课，然后她就跟阿妈说没有。没功课哦，啊你课本啊、课本在学校，老师说不用带功课，啊没有功课哦，没有功课的哦，好，然后后来我回到家，我也是问同样的问题，我说哎妹妹功课呢？没有功课，什么叫没功课？他说，他就马上就因为老师说没有功课，我说怎么可能？6日怎么可能没功课？你把你那个书拿出来我看，联络簿我来看，联络簿一看确实有功课，要国文、数学什么的。哇！然后我就说那国文、数学课本呢？
我放在学校。我说你，而且已经过了五点了，学校已经关了。我说你为什么要把国文、数学放在学校呢？我说你老实讲哦，不要骗我，你骗阿妈可以，你骗不了我。然后他就这样，他就在怀疑说，我到底要不要说实话？要不要说实话？他就说，我故意把它放在学校。为什么故意放？我就开始炸掉了嘛。对，阿妈他是那种琼瑶式那种，你卖干咩啦？你到底今天已经是周末了？我说说谎跟周末有什么关系？真的，你现在关系啊？而且周末放假，周末就放假了，开开心心啊！他就是 Happy Weekend。周末，你想想看，你现在让他生气，让他难过，让他哭，他这个周末就会不开心。对呀，课本就是没带回来了嘛，是不是？然后妹妹就是，对嘛，没带了，没关系，没带就没带。这些事情礼拜一再去处理。我说什么叫礼拜一再去处理？我说是撒谎就是要惩罚，而且该做事情本来就是要做好，才有你自己的时间啊。对啊，讲你们为什么都要破坏这些规矩？我没有，我还没有到那个，我不会，我不会。对啊，其实孟果是真的蛮乖的，像是虫虫哥2017年才学到敬老尊贤，其实孟果很小就会。你好敢讲。所以其实都还好，都还好。好可怕哦，吓死人嘞！奶哥吞了一口，真的，汗都流两滴出来。其实他很会带，像我也是蛮有礼貌的。哦，嗯，确实。但你刚刚那个大逆不道。没关系，回家要算账。明年的压岁钱没有了。自己赚自己赚。好恐怖。但是我问一下。问一下，阿公阿妈像刚刚这样子是属于哪一类型啊？然后如果是这样的话，爸妈遇到该怎么解决呢？这类型的阿公阿妈叫做直升机型的主妇，对，他会这样子一直盘旋在儿孙旁边，噗噗噗噗噗，一直在旁边，然后会过度保护他们，然后甚至也会介入我们的管教。那这样子长久下来，还是会有不好的后果。这个其实蛮严重的，因为小朋友有可能因为不用负责任，他就价值观会开始有偏差，是不是？对，长大之后他有可能会有一些冲动性的行为，所以你看到很多社会版头条，好像大致上都是来自这样的形态的教养。所以呢，我们父母要及早介入，管教应该是父母的责任。父母要先设定一个界限，就是他在家里面，你就是7点吃饭，8点洗澡，9点睡觉，就他就要照这个规定走。那如果偶尔到了阿公阿嬷家，那我会跟他讲说，我们要事前就要约法三章，你今天去阿嬷家，但是你也要写功课。好，这样子的界限设定分明好，其实小朋友很聪明。他在家他就会守规定，但是他偶尔去到阿嬷家，可以享受一下他们宠爱的。对，其实直升机主妇。父母有一个很好的优点，因为呢，他们通常是正向教养，他们不处罚小孩子，对啊，有发现。然后他们给的小朋友的爱会比较宽容，所以这样子长大的小朋友，他们其实会比较有包容心，然后再来情绪发展也会比较稳定一点点。如果真的要打骂，就是交给我们自己打骂，不要交给阿公阿嬷的。其实现在也是尽量。建议不要打。是你忍得住吗？正向教育。小孩在皮的时候，我是忍得住哎。真的假的？我们家三个孩子我都没打过嘞。真的。真的假的？对啊，我都打外面。我也没打过。没有，真的。我们家三个孩子我从来没有打过，骂是有。那你们有打过小孩或骂过？我从来没打。老实讲。不好说。我家是两个儿子。哦，两个儿子的话比较。我一个女儿，对，但琪琪你会偶尔就是，我很小的时候有打过一次，但是后来知道他怕棍子，我都拿来当那个威胁的，因为他会怕恐吓用的。我今天这一集蛮感动的，因为想到父亲对我从小教育的点点滴滴。哇塞，你干嘛出去？你是蛮感性起来，真的感性的。快速聊说，老师音乐麻烦了，握手言和。别让讲，徐新阳。讲真的啦，我们家三个孩子基本上来讲还没有让我操心担心过。真的，我们教育下一代最起码我们不要造成社会的负担。但我也想问一下奶哥，就是你今天来看了新阳主持这一集啊，你觉得他主持的 OK 吗？你给他打几分？他基本上比我以前，我以前站在方站在胡瓜，可能站了半年一年还讲不到三句话，真的。大家好，欢迎收看下一位。谢谢。好，是广告。
真的。那我就说，主持东西真的不是这么容易的，啊，他要一个时间性。我当然今天给他打及格60分，还有空间要增长的空间很多了，好不好？大家多多支持，多多帮忙，好不好？非常很棒，今天谢谢各位来宾，谢谢，谢谢。那我们新任董事长下次见喽。你喜欢我们这一集介绍的内容吗？现在要做上的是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跟着我们一起 chill chill， 快点按赞，按赞。